范冰冰风波已经尘埃落定，只需要上交 8.83 亿罚款就可以平安无事了。但是范冰冰的经纪人穆小光就没有范冰冰这么幸运了。身为范冰冰的经纪人，穆小光在范冰冰风波中因涉及销毁账本被逮捕，目前还在接受调查。12月10日晚，有网友发帖揭秘范冰冰和穆小光的关系，里面描述两人关系不简单，甚至多次被传是情侣。众所周知，范冰冰从13、14到一线女星，很大一部分都是穆小光的功劳。据了解，穆小光的背景十分的强大，在没给范冰冰当经纪人的时候，就已经是亿万富豪了。至于为何穆小光这个富豪甘愿做范冰冰经纪人，就不得而知了。不过范冰冰和穆小光之间的关系外界有很多猜测，传得最多的就是范冰冰和穆小光有私情，说他们孤男寡女两人同吃同住了10年之久。